下场比赛是吕正红对何建伟。 看到吕正红，来自山西，年龄20岁，身高172，体重61，来自天津 K1 俱乐部 ，MMA 战绩是7胜3负，队伍战绩是5胜2负。大家看到吕正红是小将，非常年轻，20岁。 而且他的胜率是。 高达7成不对，百分之75%。哇！吕正红，他是在瑞威有一个5胜2负的战绩，上一场比赛的话，他是被对手击败，但是那场比赛他打得非常的不错，对，非常顽强。现在选手长边准备场外工作人员检查他的护齿、护裆、全套短裤，检查身上短裤有没有抹油，然后会在湄公膜凡士林防止那个湄公过早的开裂，然后带来不必要的这种流血伤害。因为对比赛来说，流血是次要的，精彩的比赛是第一的。而且很多选手其实打得很好的，但是由于伤口过大，流血过多。 被判TKO负这样是非常可惜的，所以说在湄公膜凡士林就能够一定程度的杜绝这样不公平的现象，没错，而且可以消除这种铁路上野蛮血腥刺激的这种负面的影响。好了，接下来红方选手何建伟，来自广西，年龄25岁，身高168，体重61，来自北京 B 图拳馆 MMA 战绩是11胜2负，队伍战绩是初大。 大家可以看到，这两个人是山西对广西，然后北京对天津，这个是北京城对天津卫。然后这边何建伟的话也是第一次出战瑞武啊，对，瑞武首战。 本场比赛由 MMA Heat 赞助。狭路相逢勇者胜，为大家隆重介绍我们今天晚上第10场比赛的两位参赛选手，他们分别是：首先是蓝方选手，蓝方选手来自中国山西训练地天津 K1 俱乐部 ，MMA 战绩7胜3负，他就是来自山西的吕正红，欢迎你，吕正红。 虽然吕正红长着一副娃娃脸，但是他已经在我们的 RUFF 战绩当中拿到了75%的胜率，超高胜率，也是在今天的比赛当中有一个出色的表现。为大家隆重介绍的是我们接下来的红方选手，红方选手来自中国广西训练地北京 B 图俱乐部 ，MMA 战绩11胜2负，他就是来自中国广西的何建伟。 同样，这场比赛也是何建伟在我们的 RUFF 八角台当中的处子秀，精彩的对抗，一触即发，有请主裁。All right, gentlemen, we've been over the rules. 这两位选手的话，身高上、臂展上是有一定差距，都是吕正红占据一定优势。对，吕正红的身高和那个臂展都比对方高出很多。嗯。好，接下来马上就要开打了。
哇，第一回合试探试探，嗯，看到何俊伟这位选手也是一个肌肉非常发达体脂很低的一位选手，对，从体脂率就能看出大家平时训练的刻苦程度了，以及对自我的控制能力，管不管得住嘴巴，嗯，能不能夜生活。何俊伟的场边教练对他说要放松放松，看表情来说吕正红是比较轻松的，嗯，毕竟他在这边已经是一个老手了，对，打过了七场比赛，对，打过多次比赛，嗯，来，吕正红主动抱摔了，哦，把对方逼到龙边，哦，看到何建伟他的龙边的防守啊非常的，对，一个 sport 之后然后直接拿腋下把对手给翻过来，而且他失波之后起身非常迅速，刚才如果不迅速起身有可能被顾景熙撞给接住，啊，双方互换低扫，好的，场面教练叫他们移动移动移动，嗯，哦，互换低扫，哦，要小心吕正红的左右拳，何建伟趁对方出腿低扫的时候抱腿摔了，摔倒了对方，哦，吕正红在不停刚才在打对方肋骨防对方，哎，好了，吕正红在下位做 close guard， 看到一向高位防守，两条腿非常长啊，对，好，腿长的优势打 guard， 吕正红应该在下位，对的，踢对方的胫骨或者膝盖，让对方无法逼近，漂亮，打地面球，站起来的好，好，迅速起身把自己解脱出来，两人是打得很开心啊，棋逢对手，嗯，第一手。大家听的，我们在场边听的这个低扫非常重的，对，没有虚招，都实打实的，啪啪的，对，啪啪啪，真的是，哇，呼哇，哇，这个，这个高腿接的高扫接的太漂亮了，哦，但是何建伟一点反应都没有，对，受得了，哇，刚才那个组合太漂亮了，哦，又是摔，又继续抱摔对方，哦，知道对方要出腿了，嗯，好的。把对方双腿控制住，不让对方哈半防守自己，然后再一点一点把对方蹭到那个龙边去。但是这个角度，吕正红其实可以很轻松的站起来，因为他的那个上半身是直着的，是准备站起来。对，因为那个吕正红的一旦上半身直的，很轻松起身了。啊，都断头台了，但是还差一些，对，还这个角度不好，因为背后是铁笼，很难调整发力。对。啊，好，那个何建伟继续过腿了，但吕正红腿长嘛，我在那个半防守里，半防守里，吕正红控制的，吕正红这个时候应该对处理的很好，吕正红在上面不停的拨对方的腿，不让对方在半防守自己站了起来，好，起来，哎，又是一个高扫，刚才吕正红那招很漂亮，趁对方要退后退的时候就可以接高扫，嗯，Peter Ars就经常这样做，你要后退以为安全了，啪接一个高扫，哇，又是个高潮，又是，但是刚才是抱腿摔，差一点就中了。对，感觉现在不到一回合，双方已经知根知底了。嗯，我叫高潮，你咋地？那行，我也抱摔你吧。好，这边是还是要移到侧空的位置。哎呀，有点危险。嗯，哎呀，赶紧下行下行。好，现在吕正红拿到了上位，猜何建伟要下行，但是对方哎出来了，出来了，出来可以站起来。哎，这边有断头台的位置。但这个断头台不是太好，那只手在腋下，哎，何建伟起身的时候知道防对方的膝撞啊，起身起的是防范的滴水不漏，嗯，哇，又在拼拳了，好燃啊，哇，抱摔，当时被那个吕正红撕破，腿向后一弹，嗯，逃开了，因为你一旦还不断的往前顶，哦，果然又是摔倒了，但是何建伟不停地往前面蹭，终于摔倒对方，嗯，然后但是现在对方在下位半防守他，而且大家可以看到何建伟有一只手是抓着对方的那个脚踝的，要过腿了，好，现在那只手抽出来，哦，现在这边是一个现在勾勾 plata 吗，要勾勾 plata 吗，吕正红如果下行一下可应该是可以变个勾勾 plata， 因为腿长嘛，所以说何建伟现在一定要防好自己的左肘，现在没有 GoPlata 的危险，
李正红起身很迅速有效，也而且也很聪明。哇，这一局真刺激，两人打得非常漂亮。哎，文琪发现没有，这跟之前瑞武不一样，每一局都没有，对，没有给人喘息的机会。我们这一次解说的好出来，之前还可以趁着中途大家的那个拉锯式防守的时候还可以喝喝水，现在是连喝水的机会都没有。可以看到运动员的技术水平啊是越来越高，对，明显看出比以前高出了一大截，而且大家不是你高我不高，而是双方同时提高的，而且从场面上也能看得出来，有速胜，有那个 KO， 有 TKO， 有降服，而且即便是没有打出那种结果的，在那种上下位或者站立的那种攻防转换，都是像教科书一样可圈可点。还有一点是，今天到目前为止是基本上都是以 KO 和降服来结束的。对 ，KO、TKO、降服，大家都是很干脆，大家观众肯定看得很过瘾啊。对的，这是我看的最爽、最干脆的一次队伍。我简直不知道在下一次的队伍要猛到什么地步。好，第二回合开打。好的，大家看到何建伟打的还是比较放松，而且你看片照也是有的。哦，刚才那点好响啊，但是我都以为快点要 KO 了，那何建伟是一点感觉都没有，就是管够的那种感觉，都没防，那下是没有防，结结实实打中的一个那个后手反杀。哇，何建伟被对方防住了，而且他也很聪明，然后迅速就撤回来，然后再抱出来反杀，差点打了吕正红一个措手不及。哇，这一下是打中了肩部，对，打中头部不可想象，而且吕正红这个后手拳你看非常放松，对，转着圈打的。哦，对手摔的时候他跟下来来了一下，好，一个侧踹，好久没看见这个动作。对，第一手很重啊，啪了一下踢中大腿膝盖内侧。哦，防住了。哎呀，何建伟很对自己防守和抗击打能力非常有自信啊。对，防你一下第二下不防，买一送一的感觉，但这样点数会吃亏。对，观众会觉得很燃，但是他的教练会比较着急，看着这样打法。因为这个低扫非常重啊，对方都踢了一个踉跄。何建伟虽然看着抗击打能力很强，也不怕对手，但是实际上他点数啊很少。是的，因为对方的有效命中率比他高很多。也是摔，又爆摔，又被对方防住了。吕正红已经可以基本上对完美的防住他的爆摔了，你看，没错，而且 sport 之后抢他的腋下也抢了，漂亮漂亮。哎呀，我觉得何建伟应该要改变打法，因为他的这几次这种爆摔完全被对方防住，你再这样下去的话，对方在没有损失的情况下防住你，不仅体力保存了，然后心理素质也会越打越好，你技战术不停失败的话，你会越来越怀疑自己，而且心理素质又是想摔啊，又是想摔，把对方蹭到龙边了，但是对方这个位置应该是可以站起来的，摔翻倒了，哎，很聪明，一边摔不下去的话往另外一边把对手给翻倒位置。好的，想办法保持住优势，就在控制的情况下保持优势。这个时候吕正红很想往那个右边瞎行一下，做成那种 rubber gun， 但是可惜右边肩膀被铁笼挡住了。这边的话还是把对手给锁住，把那个橡皮式防守给松开了，松开 rubber gun， 蹬胯，其实他可以蹬一下胯，用单腿蹬一下胯，哎，起来了，要那个木村式的那种 sweep 吗？哦，起身了，他又被对方推下去了，又是。可以想办法拿一下后边，何建伟刚才可以在压制情况下很慢，但是跟对方拼体力有点拼不过。哎，漂亮，蹭蹭蹭蹭，对，哎，这边可以有连续击打的机会，而且防得好，防得好，他起来的时候防，他
起来的时候已经有防对方高扫的意思了、嗯、刚才第一回合的类似的动作就差点没防住对方高扫。哦，李正红现在的高扫啊就是踢得很有感觉，场边很多选手为李正红争。哦，漂亮高扫 KO、哦、太精彩了，刚才有全大家看到高扫 KO， 哇！这就是哇防球的代价，哇哇！在倒下去的途中就睡着了，哇呼呼！哇，太厉害了！这一次五没有一次冷场，全 KO， 大家注意慢镜头，全部降服，哇哇！大家看，就是那下翻摔。高扫，哇！直接像伐木一样把对方给伐倒了。何建伟这边的话已经恢复了一些意识，但是还是很难起身，很难起身。对，而且那下高扫非常快，一下像关灯一样，马上就丧失意识了。也就是说，在倒下去的途中就已经睡着了。哇哇！今天在现场和那个屏幕前的观众，你有福了。对。非常非常漂亮的高扫，我觉得在全世界范围内都没见过，哪一场比赛开赛到入场为止场场 KO 小哥吧，哇，里面吕正红都是由于自己动作太快了，都不知道自己怎么 KO 的，还在问自己队友刚才怎么 KO 的，而场边对手又高扫强扶了、嗯，太快了，因为很多时候职业选手他那一下的那种高扫不是只是那扫一下就停了，他是接了后面的那种打法的。再来看一下慢动作，哇，很准的，刚好踢在下巴上，直接命中了下巴，哇，太干脆利索了，其实没有，我看那么多年 NBA 比赛，没有哪一场北美的、日本的、东南亚，没有哪一场能够像瑞武的这一次场场 KO 相扑。哦，再来回顾一下这个动作，哇哇，再接地面拳，哇，这个 KO 来得太快了。刚才李正红不停地问队友，刚才怎么 KO 的？怎么 KO 的？队友说又高场 KO 的，来太快了，哇！这边我们也希望何建伟啊没有什么问题、啊、我觉得他应该是他的队友宁王友在不停地给他冰敷，他需要去医院做一下头部的 CT 的，应该去扫一下 CT 或者 CRT。哇哇，刚才第一回合我就说瑞武的这一次你完全没法预测，没法想象，一场比一场精彩，你知道吗？哇哇哇，心情久久不能平静，我现在我自己好久没有看过这么精彩这么精彩的比赛，我看那种国外的那种比赛都没那么多。所以说从这个比赛的精彩程度，从一个侧面就能显现出瑞武的那个选手水平是国内最高的，而且他现在手里面拿了一大把国内最有实力的这种各个重量级别的那种综合格斗选手。而且有一点要注意的是，就像吕正红这样的选手都是在瑞武慢慢的打出来的。是的，哇，这个可以入，我觉得瑞武这十三这一场的每一场都可以入选本年度 top ten 的那种亚洲 MMA 的十大最佳 KO 十佳最佳降服。吕正红的这一个高扫啊，我们应该把他推荐到美国那边去看一下，能不能有机会那个或者推荐到 MMAAsia.com。 对，哇，对，我们要给何建伟一些恢复的时间，而且这也是瑞武有史以来最猛的一个 KO， 也是国内综合格斗比赛以来那种最猛的一个 KO， 也就是现在选手现在都还没法站起来。对，
哇哦！你们不来现场看的，简直可惜了。那好响啊，那时候啪一下都有回音的那种。我们戴着耳机都能听得非常的。我耳机里面有回音，在我左耳到右耳，左耳到右耳，嗡嗡，绕梁三日，你知道吗？哦，这边何俊伟终于能够坐起来了。我们大家给何俊伟一点掌声。看来何俊伟至少是没有大碍，也就是说没有那种脑部血块这种大碍，对，应该是有点小晕，有点轻微脑震荡。估计他现在在为刚才发生了什么事情，对，肯定是会有断片的情况，会断片了。哇，简直太猛了！不知道今天会不会发好几个最佳 KO 奖？对啊，发给谁啊？好难选啊，每个都很猛。应该还加一个最快降，除了最佳 KO、最佳降服、最快 KO， 再加最快降服，你知道吗？看到场边的医护人员就是给何建伟啊做了非常得当的处理，现在他已经能够站起来了。哦，哇，我们其实大家纵向通过这几年瑞武和国内 MMA 的那种发展来看，国内 MMA 包括瑞武从前几年的蹒跚行走，幼儿阶段已经成熟了。我觉得跟 KO 的方式赢得比赛，恭喜！哇！而且现在瑞武的比赛跟日本当年的 M 比赛完全不相上下，跟他们所有选手的两位选手，谢谢。吕振宏在我们的 RUFF 比赛当中的胜率呢是达到了75%，一个超高的胜率。而且他今天这场比赛中呢，也让我们所有的朋友看到了我们吕振宏的实力，真的是绝对不一般。那今天给我们分享一下你的胜利的喜悦好吗？首先，我非常高兴，我感谢我的团队、我的教练，为了我这场比赛，他们辛苦，他们付出了很多，谢谢他们。李正红也是个知恩图报、真是尊师重道的选手。谢谢你们，谢谢我的朋友。一场比赛除了有那个高素质的选手，也应该有高素质的观众。没有观众，就是不完美的比赛。谢谢，再次感谢李正红，正红辣子天津的 K1 俱乐部，再次恭喜，谢谢。加持，有光环效应的。